曾经风靡全国的鸭脖为什么卖不动了？2月14日，周黑鸭净利润大降90%的话题登上了热搜，绝味食品和煌上煌的业绩也同样出现了下滑。三巨头可谓难兄难弟。你知道2023年中国10大鸭脖品牌都有哪些吗？1. 周黑鸭。1997年，周黑鸭品牌创始人周富裕开始做洲际怪味鸭卤制品专卖店。2. 绝味鸭脖。1999年，绝味第一家销售店在武汉正式开始营业。3. 煌上煌，创建于1993年，总部江西南昌。4. 良品铺子，湖北武汉。5. 来一份，上海。6. 三只松鼠，安徽芜湖。7. 99鸭，上海。8. 百草味，杭州。9. 可可歌，武汉。10. 小胡鸭，湖北荆州。吃货们最爱的卤味鸭脖为什么卖不动了？其实网友留言称，不是卖不动，而是买不起，市场价已经大大超过了其物品本身价值了。你吃过哪些牌子的鸭脖？现在还经常吃鸭脖吗？